这是一台艾瑞泽5啊，目前行驶了15万公里，反馈的问题是加油门时候呜呜的响啊。这个就是它报销的问题，看到没有？就是加油门的时候嗡嗡的响。然后刚开始的话以为是变速箱坏了呀，因为这个 CVT 的嘛 ，CVT 的话有部分车有打滑，换油不及时会出现那个呜呜的响，那就是变速箱坏了。但是它这个的话跑起来响，怠速也响啊。现在带你们听一下声音了，加油门的声音。就这个呜呜的声音子，这个呜呜的声音跟变速箱内部轴承坏的声音很像啊。但是它这个有一个症状，就是软地挂空挡，踩油门它也有呜呜的声音了。哦，就这个声音子。对。这个说明什么问题？这会儿的话挂空挡踩油门，变速箱这边动力是切断的，所以说变速箱这边打滑的话已经排除了。包括轴承箱已经排除了，就检查发动机这边了。发动机这边的话，应该是某一个皮带轮呢，里面的轴承缺油导致的一个异响了。等会儿回去顶起来看一下，看是哪一个轮子。它这个估计应该是时间长了，里面轴承轮子里面的轴承缺油导致的一个声音了。所以说不用大修变速箱啊。刚开始以为要大修变速箱，结果一检查发现不是变速箱问题，应该就是某一个轮子，几百块钱可以解决。艾瑞泽5的15万公里 ，CVT 的，然后现在回去检查看看。现在这个车是吊起来的，然后大概上面刚刚都听了，它那个声音不是从上面发出来的，声音是从这个下面一个压缩机发出来的，就这个压缩机啊，皮带都拆了，看到没有？每个人都转了一下，就这个压缩机声音最大呀。然后现在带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，就这个呜的声音的，听到没有？就这个声音。从这里面传出来的很大的声音了，啊，就这个声音的，就这个压缩机坏了导致的一个噪音了。刚开始还以为是变速箱坏了，结果发现并不是变速箱坏了，也不是皮带轮坏了，也算得上是皮带轮吧，因为这个压缩机它也输入这个轮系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个轮子，8个轮子看到没有？这个也是其中一个轮子之一啊，就这个轮子。应该是可能涉水的导致的，因为这个位置最低，看到没有？它这里面也是有轴承的，所以说轴承涉水之后，它里面就磨蹭了呀，造成了一个声音了，应该是已经不行了，所以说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并不是变速箱问题啊，就这个压缩机里面的轴承估计应该是损坏了导致的。再带你们看这个车底盘呢，15万公里的一个自动挡的艾瑞泽5啊，这个底盘状态还好，看到没有？没有怎么生锈，排气管上面一点点腐锈。整体状态还可以，看到没？很干净的，进气箱上面也很干净，基本上没有漏油。然后就发动机这里有一点点渗油，看到没？这也不算大问题，一个小小密封盘吧。差不多将近快9年、10年了，10年的车子有这个状态，你们感觉怎么样啊？艾瑞泽5，这个问题就找了，就是压缩机里面的轴承坏了，导致一个异响啊，这个就 OK 了。你们如果说也有什么异响的话，也不懂的话，也可以参考我这个方法呀。可以判断一下什么问题，这个就 OK 了。